Introducing iPhone 11 Pro. Oh, I mean iPhone 13 Pro.好啦，我买完回来了，快速跟大家分享一下。哦，刚刚人实在是超级多。原本我是要在官网预定的，然后因为我那时候还在犹豫颜色，犹豫不定，然后没办法在第一时间决定说我到底要买蓝色、金色还是白色，所以银色，所以我那时候就一直迟没有下单，直到我决定好要下单的时候，已经来不及了，已经要到10月底才拿到货了。我想说，哇，10月底真的太久了，真的是，就是那时候再来跟大家分享就有点太慢了，所以我今天就特地马上冲到信义旁边的 iStore， 然后让大家看看我到底最后买了什么颜色，超漂亮的银色哦，超漂亮的，天哪！可是它变得好薄哦，因为我上一代是买 iPhone 11，所以它变得蛮薄的，而且因为苹果今年要改成变得比较环保一点，所以就是全部都是改成单纯只有外壳这样，然后用这边撕开。好，我现在因为我等一下赶着要去另外一个地方，所以先大家给大家看一下，就是苹果 iPhone 13 Pro 银色的外形哦，我觉得超漂亮的，越看越喜欢。因为我上一支其实是黑色的11 Pro。对，然后这是白色的，哎呦，麻烦。然后这是白色的，好，这样看起来好像真的大了一点，因为这个原本是5.8寸。好，我现在先赶去，因为我等一下要去森林之王练唱，所以，现在我先赶去那边，然后明天早上我再详细来跟他开箱 iPhone 11 Pro， 啊不，iPhone 13 Pro， 对，很期待。明天来开箱。OK， 我现在回到我家里，然后其实今天已经是隔天早上了，因为昨天晚上跟昨天下午，其实我有其他事情要忙，对，然后来不及开箱 iPhone 13 Pro， 那我们现在就废话不多说，马上来开箱这支 iPhone 13 Pro， 大家可以享受一下这个声音。等一下，有车子，我让车子过。OK。哦，蛮小声的。很轻松哎，就这样子，这样就拆开了。而且我觉得它这个设计非常好，不会有断掉断层。很好，很容易去撕开。那现在就要来看实际本体了，好期待哦！其实从昨天就很想拆开了，只是没办法，我只能拖到今天早上再来把这个开箱，这样会看起来比较完整。而且它一拆开之后，它就很自然的可以这样子拿下来，你看。哦，超漂亮！我天啊，超级漂亮！我天，哇，好漂亮哦，真的超漂亮！天啊！这种白感觉超棒的，而且我真的还是最喜欢这种雾面的材质。马上先给大家看一下，就是我13 Pro 跟11 Pro 那个差别，机子的状态都维持得蛮好的。然后这次的相机的那个差别度真的是差别蛮大的哦。从原本11进到现在13，给大家看一下，13真的是超漂亮耶！天啊！真的超漂亮哦！那我再欣赏个10秒钟，真的太漂亮了，不后悔。我自己真的本身还是最喜欢银色跟
银色就是银色，其他的金色啊、跟蓝色、跟黑色比起来，我觉得蓝色也很漂亮，但是银色对我来说真的是这一次很耐看，很耐看，然后也很有高级的那种质感，很棒，真的是超棒的。拿起来，哦，超漂亮哎，真的是哦。它旁边的边框也非常非常有质感，都不太敢碰它，因为我很怕它会产生指纹。超级漂亮，来给它转看一下。天哪！Apple 就是它每年的新的手机产品，就是把它搞得像是一个精品一样。外观真的是没话讲，真的是太漂亮了。外观真的是手机界第一名，不得不说。我们来看内装有什么东西好了。内装就是一如往常的 Type C 的充电器，一模一样的。然后还有送这个贴纸，那个微纹针，就是可以拆 SIM 卡，还有一张苹果贴纸，这样没了。因为上一代的 iPhone 11 Pro 其实那时候还是圆形的边框。然后这次在12岁就改成那种 iPhone 5的那种正方形边框。我说真的，其实两个真的都很漂亮，但是我不知道今天看到13的时候，感觉13的看起来非常非常有质感，比我这个11又感觉更有质感一点了。不知道是不是洗洗夜酒还是怎样？我觉得它这个看起来真的是非常高级，然后又非常有质感，很漂亮。这次银色真的好漂亮，它那个侧边真的是哦。真的是不行，太漂亮了！又到了那种最期待的时候，超漂亮！我天啊！我来把它开机一下，开机。Hello baby， 你好！哇，开机速度超快，马上来体验一下这个快速的120Hz 的 ProMotion。顺畅感超好哎！天哪，这个顺畅感真的是超棒的顺畅感。然后一开始就是一些简单的设定，我先把它设定完，然后再来跟大家分享看看，拿到13 Pro 的感觉，就是使用一下13 Pro 的感觉之后是怎么样。简单的先来做这个手机的设定。好，大家在昨天的时候，终于把我所有旧手机的资料全部传输到新的 iPhone 13 Pro 这里了。这一次，我说真的，我觉得13 Pro 这一支给我的感觉是真的是目前到为止是非常非常好，而且我觉得它颜色真的是非常非常非常漂亮。这个大家给它再看一下，就是13 Pro 这样子，是不是真的非常非常漂亮？它边框是这种。不是这个银色的这个样子，而是那种亮面的玻璃的那种反射镜，那种成像这种颜色，我觉得真的非常非常高级。在经过24小时使用过后之后，我自己觉得，我第一个目前最有感觉的，先来跟大家分享，就是它的萤幕更新率，就是 ProMotion 的部分，它滑起来的顺畅度是非常非常的顺畅。据说就是跟之前的11 Pro 滑起来，感觉就差了非常非常多。那第二个最有感的就是当然啦，就是这个相机了。这个相机拍起来的状况真的是非常非常好，就是我觉得它更贴近我所肉眼看到的颜色，然后成像又变得更清楚。我觉得这其实也就是看完发表会的时候的2大最大卖点。那我觉得这2大卖点，苹果在这方面做的真的是非常好。它给我的感觉就是这2个优点其实是很有感的提升，因为我非常会需要随时拍影片跟录影片，所以我对于相机的清晰度要求跟画质，我觉得我要求算蛮高的。那当然就是另外一个就是电影模式嘛。我昨天跟我朋友去吃饭的时候，其实我稍微测试一下这个电影模式，其实它对焦效果其实是蛮好的，然后不太会对不到那种状况。目前这3个感觉对我来说是最大的有感的提升，差不多了吧？我觉得就是差不多24小时感受到的，目前为止就是这样。加上因为我原本是11 Pro 嘛，从5.8寸变6.1寸，然后觉得是有
换新机的感觉，不会觉得说功能差异不大或什么的。然后壳的推荐，我想说顺便跟大家推荐一下，因为我也就去买了原厂他们的壳。那现在其实在官网上都可以预定他们原本的壳，我比较急一点，所以我想说就是直接去 iStore 现场买他们的那个官网的 MagSafe 的壳这样。对，然后就觉得真的非常非常漂亮。这边可以推荐大家，就是苹果官方的壳，其实它在透明壳的使用上，基本上虽然是壳边硬，但是我觉得它算是好拆卸，然后也不太会变黄，然后也不用担心它按键还蛮好按的，而且它会呈现就是 MagSafe 的那个画面。对，我觉得装起来很好看。虽然就是唯一的小缺点就是它这边是没有包覆的，但是我觉得整体的感觉我觉得很好。对，然后蛮推荐大家，好拆卸，以美感来说是非常非常漂亮。那之后接下来1个礼拜的拍片，我会试着用 iPhone 13 Pro 来记录一个 vlog， 然后顺便会来跟大家谈谈，就是用了1周的 iPhone 13 Pro 的感觉是怎么样，然后是不是真的推荐大家换13 Pro？OK， 那我们就一起期待下一支影片啦 ，Let's go。